就是一个正常的一个脑震荡，没有正常的脑震荡。我的意思是不是最严重的？然后我觉得很好笑的就是，因为我两个父母都在我最后一场打完那场，他们两个就都问了我，我可以退休。所以我也是。身体状况就是非常不错的，就是当然刚打就是那天，然后隔天可能不太舒服，现在好很多了，基本上没有症状了，我也没就是头晕或者没吐，就真的就是希望大家不用担心，也是一直不但是早上、下午、晚上都在跟医生联系，然后明天也会再去看医生。这个、肯定不会是大事，真的。有一些新闻是说，因为我被打到，所以我就说，我不知道明天。这不是 true， 这都假的。对，我就是在现在已经34岁，快35岁，我就是想一年一年来，是因为我后天就走了，然后先去度假一下，放开一些。情绪放松一下，我已经从8月到现在，不停的在，已经9个月了，所以我也是不但是身体累，心蛮累，就是有一点这个加班的一种感觉，对对对，心很累。希望我们来是传播爱跟正能量。McCullough 也是我以前的队友，他也是发了讯息给我，抱歉的说他不故意的，那这些东西也是在比赛中都会发生的。我也知道，就是梦想家这个球队，他们是一个好的球队，也是很多人，在这个球队也是很单纯很好的人，他们也是关注我，发了讯息或者问了我们这边的人，哦，我还好什么什么。所以说实话，我们这个篮球圈，我们也是一个家庭，因为我们会互相去，今年在这个球队，明年在另外一个球队，可是我们还算是一个家庭。这个篮球圈，所以我们也会互相支持，虽然有时候我们也需要竞争。